其实这个标题一看就是糊弄人的。我们单身女青年有啥爱情可言？话说你为啥单身呢？我这么忙，每天国事家事烦扰不断，哪有时间谈情说爱？我倒是挺想恋爱的，但这只把我当哥们儿。其实我是个女的。我独身到底，不谈恋爱。我长成这个样子，会有男人追我吗？朝阳身为公主，那些男人有几个是真心对我的呢？我倒是有个真心的，可偏就嫁不成。我已经不相信爱情了。本宫对恋爱倒是有兴趣，不过可惜没人敢追我。哎呀，老四、老八、老十四，好男人太多了，无论挑哪个都觉得其他的可惜了。对不起，我心里已经有人了。本王周围竟为女子，叫我如何恋爱？一个个的都说我是个好姑娘，为什么就是没人肯来追我？好姑娘就不错了，他们说我是个寡妇。民间格格嘛，你不知道他们两个破坏国家治安，影响社会和谐，今天被拖出来游街了。什么？他们是行刺了皇上还是密谋造反呢？比那个可严重多了，他们两个一直不找对象。哎呦，那活该。喂，你说我们哪儿错了？小燕子，让我们淡定一点，我们单身的理由在前两分钟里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我想他们很快就会想通的。还珠格格，还珠格格，我是你二姨的婆婆的妹妹的邻居，你们下一辈都有对象了，你们俩好意思一直剩着吗？好意思一直剩着吗？一直剩着吗？剩着吗？这吗吗啊！小燕子姐姐、紫薇姐姐，赶紧结婚，赶紧嫁人，不要跟着你家大人瞎胡闹。你们还小，你们不知道自由的可贵。再说你们出来混，迟早都是要还的。把我逼结婚了，下一个被逼的就是你们了。你们以为嫁人才是王道吗？你们错了，整部《还珠格格》里最让人印象深刻的两个角色都是没有嫁过人的，一个是容嬷嬷，还有一个是大明湖畔的夏雨荷。你该找个男人了。不着急。怎么不着急？你今年都28了。那是虚岁。有区别吗？在我像你这么大的时候，你都会背99乘法表了。那是幼儿园教的早。我知道，我之前为你挑选的男人你都不喜欢，所以相亲的时候你用尽了心思，不梳洗不打扮，遇到成熟稳重的你就扮脑残，遇到风趣幽默的你就装面瘫，跟文艺男聊政治，跟科学家谈穿越，跟文科生唠元素周期表，跟理科生说日期变更线，你的这种消极相亲实在太不靠谱了。这么说来，或许您可以考虑取消我的相亲资格。不，我没有那么愚蠢。你看，这是你的下一个相亲对象，28岁，金融白领，有车有房，父母双亡。或者是这个，31岁，烈士学位，脱衣有肉，穿衣显瘦。只要你一点头，我马上可以安排他们和你见面。女人过了25岁就开始贬值，现在你还是美元英镑，再过几年你就成冥币了。也许
再让我玩两年，等我自己想通了，就会直接领证结婚。这句话你说的我都有抗体了。从明天开始，我为你安排了32场全国巡回相亲会，一定要把你嫁出去。好好打扮，不许再给我弄什么幺蛾子。贺敏，我下周日要结婚了，现在咱们班里只有你还没嫁人了，加油哦亲。这才刚毕业两年，他们就都领证了，是要闹哪样？我才不是怕送红包呢，只要物价继续涨下去，早晚我都能收回来的。但是他们也结婚得太早了吧，让我妈妈知道了，一定要说我是个嫁不出去的剩女，或者是圣斗士、必胜客、斗战胜佛什么的。哦上帝呀，这就好像参加魔法使的考试，我还没检查完，有人就交卷了。交卷的人越来越多，到最后搞得我也只能慌慌张张地交了卷子。我这辈子唯一一次没有拿满分的，就是那次考试。哦不，我快疯了！哈利罗，你们俩谁都行，帮个忙把我娶了吧！别假装你没听到。这个音乐虽然是我们《甄嬛传》里的，但是和今天的剧情不大配，还是换一个吧。音乐组，换音乐。是。嗯，这个好。24位女嘉宾，这一期你们就别站着了，坐吧。是。大家把面前的灯亮起来。节目正式开始，有请第一位男嘉宾。男嘉宾来了，女嘉宾请选择。一号男嘉宾悲剧了，为什么呢？长得像我前男友，有钱又有权的男人最靠不住了，他不是我的菜，大家都灭我也灭。既是个做皇帝的，他是没时间陪女朋友的。可惜不是你陪我到最后。曾一现在有请二号男嘉宾。别光顾着笑，女嘉宾请选择。二号男嘉宾获得了全场油灯，有没有什么要对观众说的？啊，本宫忘了，小夏是不会让你说话的。其实你们留灯也白留，因为二号男嘉宾是冲着婉贵人甄嬛来的。婉贵人，看你的表情，我也不用问你愿不愿意跟他走了。二号男嘉宾还不主动一点儿？来，伸出你们俩的手，摄像机给个特写。恭喜两位牵手成功，祝愿两位白头到老，永结同心。爱情并没有那么遥不可及，只要换个角度，换个想法，你就会发现原来爱情其实就在你身边。勇敢追求，放手情爱，希望明年七夕，您的身边都有那么一个人。不是很忙啊，但如果有人陪我一起忙，好像也不错。我只是换了一下发型和服装，他就开始黏过来了。芷若，其实为师之所以一直独身，只是因为年轻的时候耽误了。世上没有丑女人，只有懒女人。只要肯打扮，男人还不手到擒来。想要得到别人的真心呢，就要先学会付出自己的真心。
只要我全心全意的爱他，信任他，他自然也会全心全意的待我。这都什么年代了，只要定下了要在一块儿，父母反对又有何用？你看，小夏都要开始找男朋友了，我也可以再相信爱情啊。既然没人敢追本宫，那就只好由本宫主动出击了。其实我为什么一定要挑一个最好的呢？只要我坚信我挑的这个是最适合我的，那不就行了吗？既然喜欢，那就要勇敢地说出来啊。潜伏演完了，总该放亮剑了吧。啊，既然周围没有男人，那咱们就到婚姻介绍所去找。虽然我到现在都还没有收获自己的爱情，但只要我坚持下去，相信爱情，追求爱情，那总会有开花结果的一天呢。